继续要告诉您，伊朗的武汉肺炎疫情严重，不断传出有高官确诊甚至死亡。而昨天，伊朗总统努哈尼他在接受电视访问的时候，也在镜头前不断的咳嗽，引发外界的关注。那么从这画面上呢，可以看到鲁哈尼他在那个会议上频频的用手背掩住嘴巴咳嗽，而对比同场官员戴上口罩的模样，总统本人却是没有戴口罩。事实上呢，同一天，鲁哈尼他在接受电视访问的前，也是不断的咳嗽，而目前伊朗累计确诊人数已经有21000多人，死亡人数也飙破1500人，甚至统计每10分钟就有1人死于武汉肺炎。而鲁哈尼也宣布了，从20号开始关闭伊朗所有的商场以及市集15天。